啊，所以相对讲，我行拢是规步伫里边来哦，而且当地是拢清清气气来的，哦，所以咱今仔日咱若要倒转去，嘛是同款，哦，爱恢复着清清气气的本性，咱就能太当回天，哦，所以讲今仔日心得，咱讲照计心经，修经，修经是咧讲啥？就是咧讲修心。哦，在咧修咱这个无好的这条心，讲啊白就是咱人的念头啦，人的心念啊。哦，咱只有恢复着原来模样。哦，咱拄仔讲的，咱是清清气气来的呢，咱将来嘛爱清清气气倒转。哦，所以讲咱在佛堂内底，咱来讲讲，咱来恢复着恰住之心，咱将来才会当清清气气倒转。那上面叫做恰住之心，恰住之心就是咱原来的心。哦，啊，咱有一句话，哦，咱等下讲，咱先来讲上面叫做恰住之心。哦，啊，所以，好啊，好来看一个影片哦。哦，咱来看一个上面叫做恰住之心。哎呦！哎呦！哦！阿弥陀佛，谢谢。哈哈，阿弥陀佛，谢谢。兄弟上该乌呀！哈哈哈哈哈。哦，拿现金汇，啊，拿现金汇，哈，啊哈，啊，那东西得了现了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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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的。我的目睭了，哈哈，嗯。这这边有看到有车，有青车哦。啊，你感觉这囡仔足古锥无？哦。我拢听爱想嘞，我囡仔若有哪来招，大家有哪生肖，哪多安尼，认输的、认输的啦，有哪囡仔挂号、挂号，啊，你敢袂？嗯，唔敢。你敢唔敢？嗯，唔敢。我阿唔敢。好，所以啥物叫做恰住其心？就是天真单纯无邪的心，哦，拄只个囡仔有天真无邪的，呵呵，哦，真正单纯的，哦，我好多讲，我做时咱囡仔咱要啥物，咱就做袂到，因为呐，咱有形象包袱，哦，偶像包袱，哦，所以讲呢，啥物叫做天真无邪的心，哦，恰住其心就是安尼，那个以囡仔的内心世界内底啊。只有输赢，无有收获，够认同吗？哦，你看囡仔哦，哎，大晓咧拍啊咧哎呀，真甲目睭明亮哦，哦，今日真真拍拍，两个十个是好朋友咧，感谢咧。但是大人的世界都不是安尼，大人的世界不但到咱讲耍心机，哦，佫熬干啦，熬巧，哦，
吼，够捡的。所以呢，有一句话，咱时常大人是拢听到一句话，讲安怎讲？有仇不报的一句话，非君子吧？吼、哦，有仇不报非君子。吼、哦，你若有亏欠我，我绝对要甲你讨回来，绝对袂当让你食伤好。十年多。哦，大人是不是安尼？啊，毋是安尼尔呢？哦，若去互骗着，较久就记。所以咱阁有一句话安尼讲咧，讲君子报仇，三年未晚。你看，大人的世界，跟囡仔的世界，就是这样那大的差别。哦，所以无怪咱先生讲，讲爱恢复赤子之心，就是恢复这种天真无邪的心。哦，当别人若有甲咱骗着的时阵，咱啊呐，会使生气咩？会使生气？要回天，就是安怎？爱去掉
想办法去掉咱顶世人变啊，就是咱咧讲的个性，啊，个性，哦，个性敢好改，足歹改啦，真正足歹改咧，哦，为人像皇阿就足急性，皇阿足急性，哦，啊，为人就足顺的有无？哦，啊，皇阿若重要代志的时阵哦，明明都家家己讲哦，袂使大声哦，袂使生气哦，袂使呐，啊，偏偏就。